是第一步，把箱子盖儿拿开，回头把背景音去掉。第二步，把那个薄膜去掉。第三步，把工具附件拿出来，放在旁边。放在前面。然后把机器提出来，机器的正脸对着我们。OK， 然后把附件一个一个拿出来，并把玻璃板取出。然后把玻璃板放在机器的平台上，用夹子固定。最后一步，打开，把电源插上去。然后去后面看一下。